好，欢迎台湾观看。那我们持续就来看到，那么关于洪仲秋这起的在军中被不当的一个管教操练，操到最后连命都没有，到底谁是真正的这个主谋？主凶，我们带大家来看到，原本他在五色旅来当兵，马上呢7月6号就要退伍了，但是就是在6月23号回营的时候，带了所谓的违禁品 MP3 跟有照相功能的手机，于是他被抓了起来，接下来做了惩处，叫做关禁闭，于是送到了二六九旅去关禁闭。那禁闭室在这，我们就看看，五色旅这边有旅长叫沈威志，副旅长叫何江宗，然后这个连长徐信正，副连长还有到辅导长等等这些人来看看，那么在禁闭室里头是由旅长杨汉芳来代官，那么接下来下面有7位士官哦。好，这些人当中谁是真正的那个主谋者？现在这里看得出来吗？我请教有话哥，看得出来吗？的确看得出来。看得出来是谁？我们必须要讲哈。陈以仁他是负责人评会的，所以他主张6-0通过。那个士官会议，就是他。对，就是他。他主张。他呢，就是拿着摇摇杯去关说医务室，因为他毕竟是士官长，他不敢去关说那个体检官。体检官是个军官，他就去医务室，然后叫他们在体检报告上面说适合关禁闭。关禁闭。那副连长刘元俊呢，是跟他跟这位死者，他们之间是有一些纠纷。那这里面比较重要的是何江宗，他在第一时间他调职，就是证明了是他把他送到禁闭室。那换句话说，现在关禁闭的5道程序，通通是他一手在主导。关切施压等等啊，所以他的嫌疑最大。那我现在哈，建请军事检察官，对于这一些相关当事人而涉及到刑事命案的，最好你马上实施羁押，不要用软的方式去求去跪，那没有用，那是私刑，因为人已经死了。现在你要军事检察官应该看的是国法，应该关你就要关。好，现在显然是完全没有这方面的动作嘛，哈。那现在做的是什么呢？今天的上午的严明参谋总长主持的相关惩处的检讨会议，有惩处的最新的名单，我们继续再来看。那惩处的名单的过内容东西是什么呢？好，那我请这个纪委员带我们一起来看。这个6军团指挥官陈全官中将，哇，这个将官哦。升阶一次，那么这个旅长沈威志少将记过一次，也是旅长269旅的旅长杨芳汉少将也是记过一次，这都是将官了哈。那么当然我们看现在目前看到好像最严重是他哈，但是好像刚才听有话哥的讲法，他是最小咖的，那个范佐先是最小咖，但现在最严重的是他吗？但是最大的问题刚有话哥你说刘延俊。好，那么还有那刚那个何以芳已经陈以仁在这嘛，好，那个刚刚那位的何以芳是已经调副旅长调走了嘛，好，那另外这边我们就看不到，在整体事件当中看不到他接下来会被怎么做处置，所以我不知道纪委员，你觉得刚有话哥认为该羁押的羁押，这个是不是应该做？这个我不能讲，因为我还是尊重整个司法和军法它的流程，我们尊重哈。但是我相信军方一定是想说啊，息事宁人，而且呢家丑不外扬，应该这种心态我们可以理解。可是事情已经闹得沸沸扬扬，我觉得这个心态鸵鸟心态是绝对不对。一直没改，这种心态。对，这个心态是不对的。我们可以体谅，也可以理解。现在可能国防部是非常，包括高华珠部长都非常之生气，可是生气没有用。当然，包括我们这些中将哦，军团指挥官他被记升阶，或是旅长被记过等等，我想可能他们都不知道啦。因为像这种关禁闭，可能说不定在副旅长以下，或是相关军官都已经处理掉。我是说这个个案，可能像指挥官、中将或是少将，他们可能真的不知道。可是不知道，我的意思说，你不需要为下属做了这些错误的示范，然后错误的行为，然后引起全国民众的哗然，而且大家人心惶惶，甚至有子弟现在在当兵，可能说我子弟去当兵会不会受到相同的待遇？没错，你应该借这个机会，没关系，家丑就让他外扬吧。马总统上次发生那么大的事情，他都秉公处理，说我不怕家丑外扬了。为什么国防部会这种心态呢？所以我觉得最好的态度，最好的心态就是面对，就是把真相公布出来，以度悠悠之口。你越想掩盖，我跟你，我就公开讲哈，不可能掩盖真相。7个人知道，怎么可能有办法掩盖呢？又不是只有一个人啊，对不对？杨振以前讲过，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都会流露出来。现在这么多人知道，真相无法掩盖，诚实面对。那军检官怎么处理？我没有意见，但是我希望
要秉持着司法的良心、军法良心，该怎么办就怎么办，就这么样。好，那谢谢委员了。那相关的当事者真的是秉持得了这个所谓司法的良心、军法的良心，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吗？啊，如果现在是这么样，在我们的来宾分析当中这么样严重状况，为什么他们还可以在外头拍拍照？说跑不了了，反正都是军人，他跑不掉。但问题是，他有串证等等问题。不是，他们现在就是软攻嘛。上香那些、很忏悔的样子、对，忏悔，然后来企图减轻自己的刑责嘛。但是今天那你这个是刑事案件的嘛、既然是刑事案件的话，如果是虐杀致死是重罪哦，军法是重罪哦，无期徒刑，哎，无期徒刑嘛。那无期徒刑符不符合羁押的条件？符不符合羁押的条件？我就请问这一些军法官或者国防部的这些人，符不符合？现在他希望让他们爬爬照的意思是过失杀人，你看他一直导引到过失杀人。但是呢，我必须我要这样子讲，我还是讲严明讲的那两件事情，你要制止体罚，你要那个预防中暑事件，六个士官可以把它全部推翻掉。这个除了军法以外，这个对总长的威信，香龙你也应该知道，如果总长威信不能维持的话，他以后怎么带领部队？难怪上行下效嘛，乱七八糟。所以像我们的整个国防部队里头，现在国防部我们的军方现在是一个乱七八糟的状况啊，没有错。我们的总统说过家丑不怕外扬，但是重点还有，好委员，我们总统说的话大家有在听吗？我们刚刚回来继续讨论。